要戴多久呢？刚才提到了这样的疾病，其实最主要是要对抗地心引力哦，还有年纪大、组织松弛哦。这个问题有点类似，大家如果一听到啊，标准答案是戴一辈子，大家一听到哇，如果这样子，我就想要转身出去了哦。但是呢，大家可以想到另外一个问题，请问一下，如果有人因为皱纹去开刀，开了之后，他问医生说：“请问一下，我之后会不会有皱纹呐？”那这是一个很显而易见的，因为你要对抗的敌人是老化、是组织松弛、是重力。如果你没有办法很有效的处理这些问题的话，那这些状况会越来越严重。